亲爱的朋友们，欢迎来到微光夜读。签了这份离职协议，明天就不用来了。周明川将文件推到小宋面前，语气里满是不屑。一个高级打字员而已，以为自己有多重要。3天后的深夜，门铃声如同催命符般响起。监控里，那个曾经不可一世的 CEO 满脸惊恐，西装凌乱，双膝跪地。宋冉，求你开门，年薪翻3倍，股权给你10%，求你回来。宋冉站在门后，看着跪在地上的男人，嘴角浮起一抹意味深长的笑容。5年心血被一句高级打字员抹杀，而现在，这个曾经高高在上的男人，终于要为自己的傲慢付出代价。接下来开始我们本期故事。记得点击订阅并开启小铃铛，这一切要从3天前说起。天正朗大厦23层，蓝海科技有限公司。上午9点，宋冉坐在工位上，手指在键盘上飞快跳动，电脑屏幕上密密麻麻的代码如瀑布般滚动。宋姐，上个月的季度报告，周总又催了。助理小林探头过来，脸上带着讨好的笑。他说今天下午要用。知道了。宋冉头也不抬，继续敲击键盘。小林看着那些他完全看不懂的界面，小声说，宋姐，你真厉害，我看了3天都没搞明白这个系统怎么用。宋冉停下手，转头看着小林，这个系统是我5年前搭建的，从底层架构到前端界面都是我一个人写的，想学会先把基础学扎实再说。小林讪讪地笑了笑，退了回去。宋冉重新看向屏幕，他的手指在键盘上停顿了1秒，眼神闪过一丝疲惫。5年了，从公司创立第1天，他就在这里。那时候，周明川还只是个满腔热血的创业者，公司只有10个人，连办公桌都是2手的，是他一个人搭建起了整个公司的数据中枢，写出了那套让公司在行业里立足的自动化分析系统。5年，公司从10个人发展到200人，从破旧的民房搬进了天正朗大厦，而他还是那个坐在角落里的数据分析师，工资5年只涨了3000块。宋冉，财务部的张会计抱着一摞报表冲过来，脸色发白，快救命！季度财务数据又对不上了，税务局那边催得很紧。宋冉接过报表，扫了一眼，手指在键盘上飞快敲击。3分钟后，他指着屏幕上的一个数字，这里，你们把固定资产折旧算重复了。张会计如获至宝，连声道谢。宋冉继续工作，他的电脑右下角弹出一个提醒，投资人数据接口需要更新。他熟练地打开后台，输入一串只有他知道的命令行指令。几秒钟后，系统自动完成了数据同步。这个接口是公司和3大投资方之间的数据桥梁。每个月，投资方都要通过这个接口查看公司的运营数据，作为后续注资的依据。如果这个接口出问题，投资方会在第一时间质疑公司的数据真实性，进而触发对赌协议。但公司里，除了宋冉，没有第2个人知道这个接口的维护方式。中午12点，宋冉打开保温杯，就着电脑屏幕啃了个三明治。其他同事都去楼下餐厅吃饭，他习惯了一个人。桌上放着一份打印好的文件，这份报告他花了整整1周时间完成，里面不仅有详尽的数据分析，还有他根据市场趋势提出的13条战略建议，每一条都是他结合公司现状和行业动态，熬夜研究出来的成果。下午3点，宋冉拿着报告走向总经理办公室。周明川的办公室在公司最里面，100平米的独立空间，落地窗能俯瞰半个城市。宋冉敲了敲门，进，里面传来不耐烦的声音。宋冉推门进去，周明川正靠在老板椅上，脸色阴沉，
手里拿着手机，不知道在和谁发信息。看到宋冉进来，他连头都没抬。周总，这是您要的季度报告。宋冉把文件放在桌上，我还根据数据趋势做了一些战略建议，您可以看一下。周明川瞥了一眼文件，没有伸手去拿，他放下手机，抬头看着宋冉，眼神里带着一种莫名的烦躁。放那儿吧，他的语气很冲。宋冉站在原地，没有离开。他深吸一口气，说出了憋在心里很久的话：周总，还有一件事，我想和您谈谈薪资的问题。周明川的眉头皱得更紧了。薪资？是的。宋冉尽量让自己的声音保持平静。我在公司5年了，目前的薪资还是3年前的标准。这几年公司业务扩张很快，我承担的工作量也在增加。您看，是不是可以考虑给我调整一下薪资？周明川盯着他，没有说话。办公室里的气氛突然凝固了。宋冉继续说，我整理了一下我目前负责的工作。他从包里拿出另一份文件，数据中台的维护和开发，投资人数据对接，季度报告编写，财务系统优化，客户数据分析，供应链监控系统，还有临时的技术支持。这些工作如果外包出去，每年至少需要50万的预算，而我现在的年薪是12万。周明川终于开口了，他的声音很冷。说完了。宋冉愣了一下，我说完就出去。周明川打断他，拿起桌上的报告，直接扔回到宋冉面前的桌沿。报告我会看的，至于薪资，我再考虑考虑。那份装订精美的报告在桌上滑了一下，纸张发出刺耳的摩擦声。宋冉看着那份报告，心里涌起一股说不出的感觉。他在这份报告上花了1周时间，每天加班到深夜，为的就是给公司提供最有价值的建议。而现在，周明川连翻都没翻一下。周总，还有事？周明川抬起头，眼神里满是不耐烦。宋冉咬了咬嘴唇，把话咽了回去。他弯腰拾起报告，转身准备离开。就在他手握门把手的时候，周明川突然开口了。宋冉，周明川的声音从背后传来，你知道你最大的问题是什么吗？宋冉停下脚步，回头看着他。周明川从椅子上站起来，走到落地窗前，背对着宋冉，你把自己看得太重要了。周总，我不明白您的意思。宋冉握紧了手里的报告，不明白。周明川转过身，脸上露出一个讽刺的笑容。我说的还不够明白吗？宋冉，你在这个公司做了5年，我承认你很勤奋，也很认真，但说到底，你做的是什么工作？他走到办公桌前，用手指点了点宋冉手里的报告，数据分析，报表整理，系统维护，说白了，就是把数字从这里搬到那里，把表格从这个格式转成那个格式，这叫什么？宋冉感觉到一股寒意从脊背升起。周明川一字一顿地说，就是个打字员，仅此而已。办公室里安静的可怕，空调的嗡嗡声显得格外刺耳。宋冉的脸色瞬间苍白，他张了张嘴，想要反驳，但喉咙像被什么东西堵住了，一个字都说不出来。周明川似乎觉得自己还说得不够透彻，继续补充道，我最近面试了好几个应届毕业生，个个都是名校计算机专业，要价只有你的1/3，而且年轻人学东西快，不像你，在这里待久了，就以为自己是专家了。他重新坐回椅子上，端起茶杯喝了一口。你想加薪？可以啊，你先告诉我，你有什么是别人做不了的？你那些工作，我找2个实习生，1个月就能学会。宋冉的手指陷进了报告的封面里，纸张被捏出了褶皱。他深吸一口气，努力让自己的声音保持平稳。周总，我负责的那些系统，周明川摆摆手，系统有什么难的？无非就是几个软件，
几行代码，现在智能工具都能写代码了，你还觉得这是什么了不起的技术？他看着宋冉，眼神里满是不屑。宋冉，你要认清自己的位置，你不是公司的核心人才，你只是一个可以随时被替换的执行者。我给你这份工作已经够意思了，加薪。周明川冷笑一声，给你加200块，去买个好点的键盘吧。毕竟打字员嘛，键盘是吃饭的家伙。那句话像一把刀，狠狠地插进了宋冉的心脏。他低头看着手里的报告，那些他熬夜整理的数据，那些他精心设计的图表，那些他反复推敲的建议，突然间变得一文不值。5年，整整5年，他是公司的第3个员工，看着公司从3个人的小团队发展到200人的中型企业，他搭建的数据系统支撑着公司每一次融资，每一次业务扩张，每一次战略调整。而现在，在周明川眼里，他只是一个打字员。宋冉的眼眶发热，但他强忍着没让眼泪掉下来。他不想在这个男人面前露出任何软弱。我明白了，他的声音很轻，轻到几乎听不见。周总说的对，我确实把自己看得太重要了。周明川满意的点点头，你能这么想就好。年轻人嘛，有上进心是对的，但也要脚踏实地，先把手头的活干好，别想那些有的没的。宋冉转身走向门口，他的背影笔直，步伐平稳，看不出任何情绪波动。等等，周明川又叫住了他，那份报告留下，我抽空会看的。宋冉回头，把报告轻轻放在办公桌上，他看着周明川，眼神里闪过一种让人不安的平静。周总，这份报告您还是仔细看一下比较好。他的声音很平淡，里面有些数据可能会对你有用。说完，他打开门，走了出去。门关上的一瞬间，宋冉靠在墙上，闭上了眼睛。办公室外面，同事们还在各自的工位上忙碌，键盘的敲击声此起彼伏，没有人注意到他此刻的表情。他在心里对自己说，宋冉，别哭，不值得。宋冉回到工位，坐下，打开电脑，继续工作。他的动作和往常一模一样，好像刚才那场对话从未发生过。但财务部的张会计注意到了，他碰了碰旁边的小林。小林，你看宋杰脸色是不是不太对？小林探头看了一眼，好像是有点白。他是不是和周总谈加薪了？肯定是没谈成。张会计压低声音，周总那个人，你又不是不知道，他觉得谁都可以替代，除了他自己。小林叹了口气，宋杰也太可怜了，公司能有今天，一半功劳都是他的。那套数据系统，要不是他，公司早就乱套了。可惜啊，张会计摇摇头，有能力有什么用？碰上周总这种老板，照样不被重视。两人的对话声音虽小，但办公室里很多人都听到了。大家看向宋冉的眼神里都带着同情。运营部的李经理走过来，在宋冉的工位旁边停下。小宋，周总那边怎么说？宋冉抬起头，脸上挤出一个笑容。没事，李经理，周总说会考虑的。李经理叹了口气，小宋，你也别太在意，周总这个人就是嘴上不饶人，他心里清楚你的价值。宋冉点点头，没有说话。李经理拍了拍他的肩膀，想说些安慰的话，但最终还是什么都没说，转身离开了。宋冉继续盯着电脑屏幕，他的手指在键盘上敲击，但速度比平时慢了很多。屏幕上那个核心运维系统的界面还开着，他看着那些密密麻麻的代码，那些只有他能看懂的逻辑结构，那些支撑着整个公司运转的关键模块。高级打字员，他在心里重复着这4个字。他的嘴角突然勾起一个微笑，那个笑容很淡，淡到几乎看不出来，但眼神里却闪过一丝让人心悸的冷意。下午5点，
宋冉的手机响了，是人事部的电话。宋冉，周总让你来一下他办公室。人事经理陈姐的声音听起来有些不自然，宋冉心里咯噔一下。他站起身，整理了一下衣服，走向总经理办公室。办公室里除了周明川，还坐着人事经理陈姐和财务总监王伟，三个人的表情都很严肃。宋冉的心沉了下去，他突然明白接下来要发生什么了。坐。周明川指了指对面的椅子，宋冉坐下，背脊挺得笔直。他看着周明川，等他开口，周明川清了清嗓子：“宋冉，叫你来，是有件事要通知你。”宋冉没有说话，公司最近资金比较紧张，需要削减一些不必要的开支。周明川的语气很平淡，好像在说一件微不足道的事。经过管理层讨论，我们决定对人员结构进行一些调整。他顿了顿，看着宋冉：“你在公司这些年，工作很辛苦，我们都看在眼里。但是从公司发展的角度考虑，你目前的岗位可以由更年轻、更有活力的员工来承担。所以您要辞退我。”宋冉的声音很平静，没有任何波澜。周明川愣了一下，似乎没想到他会这么直接。他看了一眼旁边的人事经理，继续说：“是的，公司会按照劳动法的规定，给你相应的补偿。陈经理这边会和你详细说明。”人事经理陈姐打开文件夹，拿出一份离职协议。宋冉，根据你在公司的工作年限，我们会给你5个月的工资作为补偿。你只要签了这份协议，财务这边会在3个工作日内把钱打到你账上。宋冉接过协议，低头看着，黑纸白字写得清清楚楚：因公司业务调整，与员工宋冉解除劳动合同，支付经济补偿金6万元整，6万块，5年的青春，6万块就打发了。宋冉抬起头，看着周明川：“周总，我能问一个问题吗？”周明川靠在椅背上：“你说，是因为我今天提了加薪的要求，所以您决定辞退我吗？”周明川皱了皱眉：“宋冉，你不要把事情想得那么复杂，这是公司的战略调整，和个人无关。”战略调整，宋冉重复着这4个字，脸上露出一个苦笑：“周总，我明白了。”周明川见他这个反应，反而松了口气。他从抽屉里拿出一张名片，推到宋冉面前：“这是猎头公司的联系方式，你的能力还是不错的，找个新工作应该不难，我会给你写一封推荐信。”周明川的语气里带着一丝施舍的意味。宋冉看着那张名片，没有伸手去拿。周明川继续说：“其实这也是好事，你在这里做了5年，工作内容都是重复的，没什么成长空间，换个环境，说不定对你的职业发展更有利。我已经找了2个刚毕业的孩子，一个名校计算机，一个名校数学，工资是你的1/3，效率是你的3倍。你走吧，别给我添乱。”说完，他看了看手表：“我还有个会要开。陈经理，你带小宋去办离职手续吧。”宋冉站了起来，他和周明川对视，眼神里没有愤怒，没有不甘，只有一种让人不安的平静。周总说的对，他拿起桌上的离职协议：“那我就不耽误周总的时间了。”他转身走向门口。对了，他突然回头，脸上竟然露出了一个浅浅的笑容：“周总，我会给公司留下一个完美的交接，保证那2个应届生能顺利接手我的工作。”这句话说得很正常，但周明川却莫名感到一丝不安。那个笑容，那个语气，都透着一种异样的平静。最好是这样，他硬着头皮说：“你毕竟在公司干了5年，不要最后走的时候弄得太难看。”宋冉点点头：“放心，周总，我做事一向很体面。”他走出办公室，轻轻关上了门。陈姐跟着走出来，追上宋冉：“小宋，你还好吗？”宋冉停下脚步，
看着这个和自己共事了5年的人事经理，陈姐，我没事，对不起。陈姐的眼圈有些红，我也是没办法，这是周总的决定，我理解。宋冉拍了拍陈姐的手，不怪你。陈姐递给她一张纸，这是需要办理的离职手续清单，工作交接、电脑清理、门禁卡归还，你看一下。宋冉接过纸，扫了一眼，今天就要办完吗？周总的意思是，今天下午就办完。陈姐小声说，你知道的，他做事就是这个风格，恨不得立刻就把事情了结。宋冉看了看表，下午5点半，还有半小时就下班了。好，他点点头，我去收拾东西。宋冉回到工位，同事们都用一种复杂的眼神看着他。消息传得很快，不到10分钟，整个办公室都知道他被辞退了。宋姐，小林走过来，眼眶通红，你被辞退了？是啊，宋冉笑了笑，但这不是坏事，换个环境，也许会更好。周总太过分了，运营部的李经理气愤地说，公司能有今天，你功不可没，他居然说辞就辞。算了，宋冉摇摇头，强扭的瓜不甜，既然人家不需要我，我走就是了。财务部的张会计上前拉住宋冉的手，小宋，你以后有什么打算？还没想好。宋冉说，先休息一段时间吧，这5年确实太累了。他环顾四周，看着这个他待了5年的办公室，每一个角落都有他的回忆。那个时候，公司还在创业初期，大家一起加班到深夜，一起吃盒饭，一起为了一个客户的订单欢呼雀跃。那时候的周明川还会在他加班的时候给他买咖啡，还会在项目成功的时候拍着他的肩膀说干得漂亮。什么时候开始变的呢？大概是公司拿到 B 轮融资之后吧。周明川搬进了豪华的总经理办公室，穿上了定制的西装，开上了进口的豪车。渐渐的，他不再和员工一起吃盒饭，不再在办公室加班，也不再记得那些和他一起创业的老员工的名字。宋冉苦笑了一下，提起纸箱，走向门口。宋姐，小林追上来，塞给他一包纸巾，路上小心。谢谢。宋冉接过纸巾，转身离开。电梯里，他一个人站着，看着电梯门慢慢关上，那些同事的脸逐渐模糊，最后消失在门缝里。23层、22层、21层，电梯里的数字不断跳动。宋冉看着那些数字，突然笑了出来。他终于自由了。电梯到达1层，门打开，宋冉走出大楼。冬日的寒风扑面而来，他深吸一口气，感觉胸口的那股憋闷之气终于散开了。他拿出手机，看了一眼时间，晚上7点。此刻，周明川应该已经收到他的交接邮件了。他想象着周明川看到那封邮件的表情，嘴角不由自主地勾起一个弧度。祝公司好运，他轻声念叨着这句话。我倒要看看，没有我，你们能赚多久？此时，总经理办公室里，周明川正和几个管理层开会。叮，邮件提示音响起。周明川打开邮箱，看到了宋冉的交接邮件。他点开附件，快速浏览了一遍，5页纸的交接清单，密密麻麻的文字和表格，系统清单、账号信息、操作流程、维护要点、应急预案，每一项都写得清清楚楚，还挺有仪式感。周明川冷笑一声，把电脑转向技术部经理刘洋。老刘，你看看这个交接清单，明天开始，这些系统就归你们技术部管了。刘洋接过电脑，认真浏览着清单内容，眉头渐渐皱了起来。周总，这个清单，他犹豫着开口，好像不太完整，很多关键信息都没有详细说明。周明川挥挥手，有问题问他呗，不是还没走吗？他已经走了。人事经理陈杰小声提醒，离职手续都办完了，
那就打电话问。周明川不以为然。刘洋拨通了宋冉的电话，铃声响了很久，无人接听，再拨，依然如此。周明川命令道。刘洋发了条微信：小宋，交接清单里有些地方需要确认，方便来公司一趟吗？消息显示已读，但没有回复。周明川皱了皱眉，算了，不理他。老刘，你们是干什么吃的？这点小事搞不定？刘洋苦笑，周总，我试试吧。不过说实话，那些系统我们不太熟悉，都是宋冉一个人搭建的。周明川不耐烦地打断他，那正好，趁这个机会好好研究一下，别什么事都指望一个人。刘洋点点头，默默退出了办公室。周明川继续处理手头的工作，丝毫没把这事放在心上。直到下午，财务总监匆忙闯入办公室：周总，出大事了，自动结算系统瘫痪了，所有供应商的付款全部停止。紧接着，销售部经理冲了进来：周总，客户信息库打不开了，我们联系不上客户了。周明川猛地站起身：怎么回事？刘洋满头大汗地赶来：周总，宋冉交接的系统全部锁死了，我们用他给的账号登录，权限极低，什么都操作不了，管理员密码全都不对，我们破解不了。周明川的脸色变了：废话，那就联系他。联系不上。刘洋艰难地说，他的手机关机了，微信也不回，我们去他家敲门，没人应。周明川感到一阵眩晕，猛地想起宋冉临走前那个意味深长的微笑。叮，电脑右下角弹出新邮件提醒。周明川机械地移动鼠标，点开收件箱，最上面一封，发件人让他瞳孔骤然收缩。宋冉，主题栏空白，他的手指悬在鼠标上方，僵了足足3秒。办公室里静得可怕，连刘洋的呼吸声都听得一清二楚。周明川咽了口唾沫，点开邮件，屏幕上缓缓加载出一行字：周总，现在您觉得我还只是个高级打字员吗？周明川的手开始发抖，下面还有一张图片，是一张聊天截图。华创科技，他们最大的竞争对手正在与宋冉洽谈 CTO 职位，年薪200万起，外加期权。更让他血液冻结的是截图下方宋冉的回复：感谢贵公司的信任，我已经离开蓝海科技，随时可以入职。周明川如遭雷击，双腿一软，跌坐在椅子上。他终于明白了，宋冉不是什么高级打字员，他是这家公司的技术命脉，是他亲手推向竞争对手的核心人才，而自己的公司在失去他的瞬间已经开始崩塌。这封简单的邮件如同一记重拳，将他所有的傲慢和轻视都击得粉碎。那一刻，周明川才真正理解了什么叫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脸。电话突然响起，是投资方打来的：周总，明天下午是季度审计，按合同需要您提供全部数据报告，如果无法按时提交，需要支付3000万违约金。周明川的手机从指尖滑落，他呆滞地望着电脑屏幕上宋冉的那行字，冷汗如雨下。在这短短的几个小时里，他从一个自信满满的 CEO 变成了一个即将面临破产的失败者。周总，技术部经理刘洋敲门进来，脸色有些难看。那个宋冉留的交接清单有些问题。什么问题？周明川头也不抬，管理员密码都不对，我试了一夜，一个都登不上去。刘洋擦了擦额头的汗，我想联系宋冉问一下，但他不接电话，微信也不回。周明川皱了皱眉，那就重置密码，你们技术部连这点小事都搞不定？我试过了，重置密码需要验证他的私人邮箱。刘洋欲言又止，周总，要不您出面联系一下他？不用，周明川冷冷地说，慢慢破解，我就不信了，他一个打字员搞的东西，你们专业技术人员还搞不定。
刘洋张了张嘴，最终什么都没说，转身离开。周明川继续喝咖啡，窗外阳光正好，他心情不错。10点钟，财务总监敲门进来，周总，有个情况。他的声音有些紧张，自动结算系统好像出问题了，今早该打给供应商的款，一笔都没赚出去。周明川愣了一下，什么意思？系统显示权限不足，无法执行操作。财务总监把电脑屏幕转过来给他看，我联系了刘经理，他说这个系统是宋冉管理的，现在登不上去。周明川的眉头皱得更紧了，手动转账，问题是供应商的账户信息也在那个系统里。财务总监苦笑，我们导不出数据。周明川的手指在桌面上敲了敲，心里开始有些不安，让技术部加班处理，今天之内必须搞定。是。财务总监走了，周明川坐在椅子上，突然觉得咖啡不香了。11点，人事经理陈姐慌慌张张地跑进来，周总，大事不好。他的脸都白了，客户关系管理系统打不开了，所有客户的联系方式、合同信息全都看不到。今天下午有3个重要客户要来签约，我们连他们的具体需求都查不到。周明川疼地站起来，什么？刘经理说，那个系统也是宋冉搭建的，他试了一上午，连登录界面都进不去。陈姐快哭了，周总，怎么办啊？周明川的脸色铁青，他终于意识到，事情可能没有他想的那么简单，马上联系宋冉。他咬着牙说，不管用什么办法，让他把密码交出来。我试过了。他手机关机了，微信也把我们都拉黑了。陈姐说，我去他家敲门，没人应。周明川一拳砸在桌子上，废物，都是废物。下午2点，投资方的电话打了进来，周总，明天是季度审计，按合同约定，今天下午5点前要提交数据报告。投资方代表的声音很客气，但透着不容置疑的坚定。报告准备好了吗？周明川的喉咙发紧，正在准备。没问题，那就好。对方说，周总应该记得，如果无法按时提交，根据对赌协议，需要支付3000万违约金。电话挂断，周明川瘫坐在椅子上，手心全是冷汗。数据报告，那些数据全都在宋冉管理的系统里，而现在所有系统都进不去。周总，刘洋冲进来，脸上写满了绝望。我们触发了什么防护机制？核心数据库锁死了，现在不光是进不去的问题，整个数据库都瘫痪了。周明川的眼前一黑。晚上8点，周明川坐在空荡荡的办公室里，看着手机屏幕上宋冉的号码，手指颤抖着，他拨了过去，关机，再拨，还是关机。他放下手机，想起2天前自己是怎么当着所有人的面羞辱他的。高级打字员，没什么技术含量，找2个应届生就能替代你。那时候的他是那么自信，那么理所当然。现在公司已经瘫痪了整整1天，客户投诉电话打爆了前台，供应商在追讨货款，投资方在等着数据报告。而他的技术部连一个登录密码都破解不了。周明川突然明白了一件事，宋冉不是打字员，他是这家公司的命脉。那些他看不见的系统，那些他觉得没什么技术含量的工作，才是支撑这家估值2亿公司运转的核心。而他亲手把这个核心踢出了公司。手机响了，是财务总监发来的消息，周总，几家供应商说如果今晚不付款，明天就断货。紧接着，人事经理的消息，周总，3个客户都走了，说我们连基本的客户信息都管理不好，不想合作了。然后是刘洋的消息，周总，破解不了，那个加密算法太复杂了，我们估计需要3个月。3个月，明天下午3点，投资方就要来收3000万违约金。
周明川看着这些消息，突然笑了，笑着笑着，眼泪就流了下来。他终于明白，什么叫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。深夜11点，周明川西装凌乱，领带歪斜，跪在宋冉家门口的走廊里。这个曾经在董事会上挥斥方遒的男人，此刻双膝着地，眼眶通红。从下午到现在，他已经在这里跪了3个小时。小宋，求你开门。他的声音嘶哑，我错了，我真的知道错了。他想起昨天早上，自己还在办公室里喝咖啡，说着一个打字员而已。仅仅1天时间，客户流失，供应商断货，系统瘫痪，3000万违约金。他这才发现，那个安静坐在角落里的女孩，手里握着的不是键盘，而是整个公司的生死大权。小宋，周明川的额头抵在冰冷的地面上，你说什么条件都行，求你救救公司。门终于开了，宋冉站在门口，但让周明川惊讶的是，他已经不是那个穿着朴素的高级打字员，而是一身精致的商务套装，头发精心盘起，气场全开。宋冉居高临下的看着这个跪在地上的男人，眼神里没有愤怒，没有得意，只有一种让人不寒而栗的冷漠。周总，他的声音很轻，却像刀子一样锋利。您终于想起来，我不只是个打字员了。周明川猛地抬头，眼里满是绝望。小宋，我真的知道错了，年薪翻3倍，股权给你10%，求你回来救救公司。宋冉轻蔑地笑了。周总，您是不是还没搞清楚状况？他侧身让开，周明川这才看到他身后站着一个西装笔挺的中年男人。李总，这就是我跟您说的周明川。宋冉转身对那人说道，语气尊敬却带着明显的亲近。蓝海科技的 CEO， 认为我只是个高级打字员的那位。周总，你好。中年男人微微颔首，我是华创科技的 CEO 李明远，感谢您慧眼识珠，把宋冉这样的人才推荐给我们。周明川如遭雷击，难以置信地瞪大眼睛，你们，哦，忘了告诉您。宋冉从包里拿出一张烫金名片递给周明川，这是我的新名片，华创科技首席技术官，年薪300万，外加10%的股权。周明川的手颤抖着接过名片，脸色惨白如纸。我们还得感谢周总呢。李明远意味深长地说，如果不是您这么慧眼识珠，我们也不会这么容易就得到宋冉这样的顶尖人才。华创找他已经半年多了，一直被拒绝，没想到周总一句高级打字员就帮我们解决了难题。当然，李明远继续道，宋冉加入华创的第一个项目就是收购贵公司。鉴于贵公司目前的特殊情况，我们准备以4000万的价格全盘接手。4000万，周明川失声叫道，蓝海估值2个亿，那是昨天的事了。李明远冷笑，现在的蓝海连明天的审计报告都交不出来，投资方马上就要收3000万违约金，您觉得还值2个亿吗？周明川如坠冰窟，说不出话来。对了，周总，宋冉拿出手机，轻轻一划，看这个。屏幕上是一张图片，显示的是宋冉刚刚与华创签订的 CTO 合同，以及一沓整齐的技术专利证书，全都署名宋冉。您大概不知道，我这个高级打字员私下已经申请了17项技术专利。宋冉语气平淡，却字字如刀。而根据我当初入职时的合同，这些专利的所有权都归属于个人，而非公司。周明川猛然想起，宋冉是公司初创时加入的，那时候用的简易合同根本没有规范的知识产权条款。这些专利的市场估值是多少？您猜猜看。宋冉轻声问道。周明川说不出话来。8000万。宋冉一字一顿地说。周总，您用8000一个月的薪水
雇了一个身价8000万的首席技术官，您觉得是我赚了，还是您赚了？周明川的世界在这一刻彻底崩塌。走吧。李明远看了看表，飞机快起飞了，您要去哪？周明川声音嘶哑。硅谷。宋冉微笑着说，华创的美国分公司需要一位技术掌舵人，李总给了我全球范围的技术决策权和充分的资源支持。对了，明天会有律师去贵公司谈收购事宜。李明远补充道，建议您配合一点，毕竟现在的蓝海已经没有其他选择了。宋冉最后看了周明川一眼，眼神中既无恨意也无同情，只有一种超然的平静。周总，再见，祝您下次创业顺利。他轻声说，记住今天的教训，永远不要以貌取人，永远不要低估那些默默工作的人。有时候，您眼中的打字员，可能是整个公司的灵魂。说完，他挽着李明远的手臂，头也不回地走向电梯。走廊里只剩下周明川一个人，跪在冰冷的地面上，手机震动了一下，屏幕上是投资方的最后通牒，明天下午3点前交不出审计报告，启动法律程序，追缴3000万违约金。周明川看着那条消息，慢慢地瘫坐在地上。另一条新消息弹出，重磅，华创科技挖角蓝海打字员出任 CTO， 年薪300万。头顶的声控灯灭了，走廊陷入一片黑暗。黑暗中，周明川终于明白什么叫一招不慎，满盘皆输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本期故事精彩吗？欢迎大家在下方评论区吐槽。如果你喜欢这类故事，记得点击订阅微光夜读，并分享给更多的人，这会对我帮助很大。再次感谢大家的观看。